最大的感受就是这个演出，哪怕我们舞美做到最厉害，我们所有的音响调的最好，是否全部都弄到最好，然后一切都完美，不出任何差错的演出完，但是只要没有声，没有听众，没有歌组合，这个演出它永远是没有灵魂。对，如果说画龙点睛，那他们的出现绝对是点睛的那个。杀疯全球，周深 9.29 赫兹视讯狂揽3项国际顶流设计大奖，华语演唱会直接封神，这才是文化出海天花板。谁还没被周深的视讯狠狠惊艳？3月连夺3国际大奖，直接改写华语演唱会历史。家人们谁懂啊？2026年开年娱乐圈最大的惊喜，绝对是周深带来的。咱们内娱天花板歌手周深，带着他的王牌巡演 9.29 赫兹世界巡回演唱会，在刚刚过去的3月，直接在国际设计界炸出了惊天巨响，接连斩获3项分量拉满的国际顶级设计类大奖，直接把华语演唱会的逼格和格局拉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，妥妥的华语演唱会里程碑事件，内娱真的赢妈了。说实话，内娱开演唱会的歌手不在少数，做巡演的也一抓一大把，但是能把演唱会做成国际级艺术作品，还能横扫全球权威设计奖项，让外国评审都疯狂点赞，让海外观众都为之痴迷的，周深绝对是独一份。别的歌手巡演还在拼场地、拼上座率的时候，周深已经带着他的 9.29 赫兹视讯站在了国际设计的最高领奖台上，用科技与艺术的完美融合，告诉全世界，华语演唱会不仅有天籁歌声，更有顶级审美和硬核实力。消息一官宣，全网直接炸锅。井号周深 9.29 赫兹视讯获3项国际大奖，井号周深荣誉，井号周深权威井号等话题瞬间冲上各大社交平台热搜高位，热搜词条报道根本停不下来，粉丝们激动到彻夜狂欢，路人网友纷纷直呼太给国人长脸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文化输出。就连业内专业人士都忍不住发文赞叹，称这是华语乐坛演唱会领域的历史性突破。可能有宝子会问，不就是几个设计奖吗？至于这么激动吗？宝子们大漏特漏，这3个奖项可不是什么野鸡奖项，每一个都是全球设计界公认的顶流权威奖项，含金量直接拉满，被誉为设计界奥斯卡亚洲设计3大奖，能拿到其中一个都堪称业界天花板。周深直接一次性拿下3个，还是不同赛道的重磅奖项，这含金量，这认可度简直逆天了。而且这次获奖可不是单纯的舞台好看这么简单，评审们给出的评语全是顶级夸赞，直接把这场演唱会的艺术价值、创新高度、人文内核夸到了极致。从设计界奥斯卡 Muse 创意设计铂金奖，到亚洲3大设计奖之一的 K 设计奖，再到极具影响力的 DFA 亚洲最具影响力设计奖，每一个奖项都精准戳中这场演唱会的核心亮点，完美印证了周深团队的顶级审美和极致用心。接下来咱们就掰开揉碎了好好唠一唠，这场让全球都为之疯狂的 9.29 赫兹视讯，到底凭什么能横扫3大国际大奖？那些惊艳全网的舞台设计、沉浸式体验、硬核科技到底有多绝？还有周深本人的反差萌、巡演的封神名场面、海内外观众的疯狂反响，一次性全部给大家盘到位，全文干货拉满，保证让你看得过瘾，彻底被周深的实力和格局圈粉。奖项含金量大科普，不是所有演唱会设计都能拿下国际顶流大奖。在正式细聊舞台亮点之前，必须先给大家好好科普一下这3个大奖的含金量，让大家明白周深这次获奖到底有多牛，完全是实至名归，没有半点水分。毕竟咱们夸人也要夸到点子上，不能盲目吹。这每一个奖项都是全球专业评审用专业眼光筛选出来的，含金量吊打一众普通奖项。Muse 创意设计铂金奖，设计界奥斯卡，演唱会类最高荣誉。第一个重磅大奖就是 Muse 创意设计铂金奖，这个奖项有多厉害？业内直接称它为设计界奥斯卡，是全球创意设计领域最具权威性、最具影响力的奖项之一，由全球知名评审机构国际奖项协会 IAA 主办，
评审团队全是全球顶级的设计大师、行业专家，评选标准极其严苛，每年参赛作品数不胜数，能拿到铂金奖最高奖项的都是万里挑一的顶级作品。而周深这次拿下的还是活动演唱会类的最高荣誉，也就是说，在全球所有演唱会相关的设计作品中，周深的 9.29 赫兹视讯直接登顶，拿下了这个赛道的第1名。评审给出的评语更是封神，将音乐化为具有普遍共鸣的语言，舞台化为活生生的树，短短一句话，直接把这场演唱会的灵魂点透了，不是单纯的舞美堆砌，而是把音乐、情感、艺术、科技完美融合，让舞台有了生命，让歌声有了具象化的表达。要知道 Muse 奖的铂金奖有多难拿，很多国际大牌、顶级团队奋斗多年都未必能触及。周深作为华语歌手，带着自己的世界巡演，直接拿下这个最高荣誉，不仅是个人和团队的胜利，更是华语演唱会设计首次在国际顶级舞台上拿下最高殊荣，直接打破了欧美团队垄断的局面，太提气了。K 设计奖，亚洲3大设计奖，东方美学创新获认可。第2个大奖是 K 设计奖，这个奖项是韩国主办的顶级设计奖项，和日本 Good D Eason 奖、中国台湾经典奖并称亚洲3大设计奖，在整个亚洲设计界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，主打创新设计与文化融合，专门表彰那些兼具创意与美学的优秀作品。周深这次拿下的是传播设计类奖项，评审重点认可的就是演唱会舞台核心装置生命之树，称其以现代化形式完美诠释东方美学，符号设计与前沿科技的结合堪称精妙创新。咱们东方美学一直讲究含蓄、意境、生命力，而西方设计更侧重科技感和视觉冲击，周深团队直接把两者完美融合，用现代机械、灯光、视觉技术把东方的生命哲学、人文情感展现得淋漓尽致，让亚洲乃至全球评审都看到了东方美学的独特魅力和创新可能。这不仅仅是一个设计奖项，更是东方文化通过演唱会这个载体，成功走向亚洲、走向世界的有力证明。周深用实力告诉大家，文化输出不是声音的展示，而是用全球都能懂的艺术语言，传递独属于东方的浪漫与底蕴。DFA 亚洲最具影响力设计奖，沉浸式体验封神，声景交融获官方认证。第3个大奖是 DFA 亚洲最具影响力设计奖，这个奖项主打服务与体验设计，周深拿下的是服务与体验设计体验类优异奖，重点表彰的就是演唱会极致的沉浸式体验。官方直接强调，通过动态光影与沉浸美学映射音乐情感层次。这个奖项看重的不是单纯的视觉好看，而是观众的整体感官体验，是从听觉、视觉、触觉全方位打造的沉浸式旅程。周深的 9.29 赫兹视讯直接抛弃了传统演唱会的单一舞台模式，打造了一个让观众完全沉浸其中的音乐梦境。从进场到散场，每一个环节都充满设计感，每一处细节都紧扣音乐情感，让观众不只是听歌，更是亲身参与一场艺术盛宴。这种极致的体验感直接征服了 DFA 奖的评审，拿下优异奖，实至名归。3项大奖分别从顶级创意、东方美学、沉浸式体验3个维度，全方位认可了周深 9.29 赫兹视讯的设计高度，没有任何短板，全方面封神。这在全球演唱会历史上都极为罕见，更别说华语演唱会了。周深直接创造了历史。生命之树加硬核科技，把演唱会做成可触摸的视觉诗篇。奖项含金量咱们已经彻底搞懂了，接下来就是大家最期待的环节，这场演唱会的舞台设计到底有多绝，能让全球评审都给出这么高的评价？答案就是以生命之树为核心，把科技、艺术、人文、非遗全部揉进舞台，每一处都是极致用心，每一眼都是视觉盛宴。整场演唱会的灵魂就是这个生命之树舞台装置，这可不是普通的静态布景，而是会动、会变、会和音乐、歌声共鸣的活舞台。周深团队
摒弃了传统演唱会华丽却空洞的舞美堆砌，选择用生命之树这个充满人文情感的概念串联起整场演出，把音乐中的喜怒哀乐、离别相遇、生命成长全部通过这棵树展现出来。舞台采用了顶级动态机械结构，搭配360度旋转 LED 平台和全可编程灯光系统，随着歌曲的旋律、情感变化，生命之树会慢慢舒展、摇曳，变换色彩，时而温柔静谧，时而磅礴大气，时而梦幻空灵。就像 Muse 讲评审说的那样，舞台真的变成了活生生的树，歌声响起，树就有了呼吸，音乐流淌，树就有了情感。观众站在台下，仿佛置身于一片充满生命力的音乐森林，完全被包裹其中。这种体验真的是前所未有的。很多现场观众看完都发文感慨，原来演唱会还能这么办。不是我在看舞台，而是舞台和我融为一体，歌声和树影交织，眼泪不自觉就掉下来了。生命之树的设计太戳心了，每一次变换都刚好踩在歌曲的情感点上，这才是真正的视听艺术。周深的歌声有多绝，相信不用我多说，天生的天籁嗓，音域宽广，情感饱满，号称行走的 CD。 而这次视巡，团队直接给歌声搭配了全球顶级的听觉配置，做到了听觉与视觉的极致统一，彻底告别传统演唱会听得不清、看得不美的问题。音响系统采用的是全球顶级 D 与 B 线性阵列音响系统，足足配备了超160组音箱单元，覆盖全场每一个角落，不管你是内场前排还是看台最远的位置，都能听到清晰、通透、极具层次感的歌声，没有任何杂音，没有任何死角，真正实现了全场沉浸式听歌。更绝的是，这套音响系统是由奥运音效师团队亲自调教，这群专业人士可是服务过全球顶级体育赛事、顶级演出的顶尖团队，对声音的把控达到了极致，每一个频段、每一个音量、每一个声场都经过反复调试，完美匹配周深的声线和演唱会的舞台设计，让歌声和舞台光影、机械变化完美同步，视觉上的震撼和听觉上的享受完全契合，这种双重极致体验，谁去谁迷惑。除了核心的生命之树，这场演唱会的视觉设计直接把科技感、氛围感、东方美学焊死在舞台上，各种黑科技拉满，还有非遗元素的融入，直接让舞台既有未来感，又有厚重的文化底蕴，这种反差感直接封神。首先是180米千灯长廊，进场的时候就能感受到长长的走廊布满灯光，随着脚步变换光影，仿佛走进了一条星光大道，瞬间把氛围感拉满。还没开始听歌，就已经沉浸在演唱会的氛围里。然后是裸眼 3D 折叠屏，不用戴 3D 眼镜就能看到立体逼真的视觉效果，画面仿佛突破屏幕扑面而来，冲击力拉满。还有特定场域装置，根据不同场馆的特点量身打造专属视觉场景，做到一场一景，每一站都有新惊喜。最让人惊艳的是 XR 技术与非遗元素的完美融合，团队把太行山实景、传统花灯等非遗文化通过 XR 技术搬上舞台，打造出时间之河的哲学意象。传统非遗文化不再是陈旧的展示，而是和未来科技碰撞出全新的火花，既有东方的诗意浪漫，又有未来的科幻感。新华社都忍不住评价，将传统揉进未来科技，央视新闻更是直接点赞。当歌声融入太行灯火，梦境成了最圆满的句点，两大官媒亲自认证，这份含金量还有谁能质疑？ DFA 奖最看重的沉浸式体验，在这场演唱会上体现得淋漓尽致。整场演出不是简单的唱歌加跳舞，而是一场完整的声景交融感官旅程。从开场的灯光亮起，到生命之树缓缓舒展，再到每一首歌曲对应的视觉画面、光影变化、机械动作，全部都围绕音乐情感展开。欢快的歌曲搭配明亮灵动的光影，深情的歌曲搭配温柔静谧的画面，磅礴的歌曲搭配大气震撼的舞台效果，观众的情绪完全跟着音乐和舞台走，完全忘记外界的一切，全身心投入到这场音乐盛宴里。很多观众说，看完这场演唱会就像做了一场无比真实又美好的梦，梦里有天籁歌声，
有绝美舞台，有极致浪漫，醒来之后还久久不能平复。这种沉浸式体验真的是其他演唱会完全比不了的，这也是为什么能拿下 DFA 亚洲最具影响力设计奖的核心原因。4大洲开唱，首位内地歌手登香港启德主场馆，华语音乐征服全球。除了顶级的舞台设计和重磅奖项，周深的 9.29 赫兹世界巡回演唱会在巡演规模和影响力上也是妥妥的内娱天花板，直接走出国门，征服全球观众，让华语音乐在世界舞台上大放异彩，真正实现了文化出海，双向奔赴。巡演覆盖4大洲，华语音乐走向世界。这次世巡可不是只在国内开，而是真正意义上的世界巡回演唱会，足迹覆盖北美、大洋洲、亚洲等4大洲，多个国家和城市接连开唱，把华语歌声带到了全球各地。以往很多华语歌手的世巡大多只是在海外华人圈小范围演出，而周深的世巡直接吸引了大量外国观众到场，现场不仅有华人歌迷，还有很多听不懂中文的外国朋友，但是这完全不影响他们感受音乐的魅力。海外场次的名场面直接刷屏全网，外国观众跟着中文歌曲的旋律摇摆、挥手、大合唱，虽然不懂中文歌词，但是能通过周深的歌声、舞台的氛围感受到音乐里的情感，跟着节奏尽情享受，画面温馨又震撼，完美印证了华语音乐的世界共鸣。音乐无国界，在周深这里得到了最完美的体现。创纪录，香港启德主场馆首位开唱的内地歌手。在香港场次，周深直接创下了一个重磅纪录，成为香港启德主场馆首位开唱的内地歌手。香港启德主场馆是香港全新的顶级场馆，规格高，影响力大，能成为首位在此开唱的内地歌手，足以证明周深的实力、人气和行业认可度。这不仅是个人荣誉，更是内地歌手在香港乐坛影响力的有力证明。香港场次开票即售罄，全场座无虚席，100%上座率官方认证，粉丝们直接调侃：哎，这是整的？你的世巡，我的世巡好像不一样，官方认证100%上座率好耀眼又好刺眼，谁的一辈子啊？确实，在演唱会市场，能做到世巡每一场都100%上座率，真的太难得。周深用实力证明，好的音乐、好的舞台永远不缺观众。这场世巡从开演到获奖，全程收获了官媒、业内、观众的3重认可，没有任何争议，完全是凭实力出圈。新华社、央视新闻等顶级官媒接连发文点赞，业内专业人士纷纷评价其为华语演唱会设计的里程碑，彻底打破了以往华语演唱会重唱歌、轻设计、重流量、轻艺术的固有印象，树立了全新的行业标准。当然，网上也有少量观众探讨奖项归属范畴，比如是舞台整体设计获奖，还是子项目获奖，但这完全不影响大家对这场演唱会的认可。所有人都一致认同，生命之树装置对情感叙事的突破性表达是无可替代的。这场演唱会的艺术价值和创新高度已经远超奖项本身，成为华语乐坛的经典之作。说到这里，很多人可能会觉得，能做出这么顶级舞台，拿下这么多国际大奖的周深，一定是高冷、严肃的艺术家形象，大露特露。咱们深深子可是内娱有名的反差萌天花板，舞台上是深情款款、实力封神的顶级歌手，舞台下是可爱搞笑、接地气的小可爱。这种艺术成就拉满加生活幽默满分的反差魅力，直接圈粉无数，让人越了解越喜欢。奖项公布后，全网都在为他的顶级荣誉欢呼，粉丝们骄傲地称他为文化出海标杆。而周深工作室却画风突变，发布了元宵节煮糊汤圆的创意趣事视频。视频里可爱爱，充满生活气息，完全没有顶级艺术家的架子。这种不骄不躁、接地气的态度，真的太圈粉了。舞台上，他是掌控全场，用歌声和舞台征服全球的王者。每一个动作，每一句演唱都尽显专业和极致。舞台下，他幽默风趣、温柔可爱，会和粉丝互动玩梗，会分享生活中的小趣事，没有一点明星架子，就像身边的好朋友一样。这种极致的反差，
让周深的形象更加立体，更加真实。他不是高高在上的明星，而是用心做音乐，用心做舞台，同时又保持初心，热爱生活的歌手。也正是因为这份初心和真诚，才能打造出这么有温度、有灵魂的演唱会，才能让观众产生强烈的共鸣，才能拿下这么多国际大奖。其实，这次9.29赫兹是寻能横扫3大国际大奖，核心原因从来不是单纯的科技堆砌，也不是华丽的舞台布景，而是周深团队始终坚持的设计哲学，把音乐情感转化为可触摸的视觉诗篇。Muse 讲的评语里有一句话特别戳心：这场演唱会让离别成为相遇的倒影，让科技成为文化的载体。这句话完美概括了整场演唱会的核心内核。科技从来不是目的，而是传递情感、展现文化的工具。舞台从来不是布景，而是承载音乐、连接歌手与观众的桥梁。周深团队没有盲目追求炫酷的黑科技，也没有生硬的堆砌文化元素，而是把音乐里的情感、东方文化的底蕴、人类共通的情感共鸣，全部融入到每一个设计细节里，让舞台有温度，让科技有灵魂，让音乐有画面。不管是哪个国家、哪个民族的观众，都能通过这场演唱会感受到音乐的美好，感受到东方文化的魅力。这才是真正的顶级艺术，才是真正的文化出海。在这个流量至上、快餐式娱乐盛行的时代，周深愿意花费大量的时间、精力和心血，打磨一场极致的世界巡演，把每一个细节做到完美，把艺术价值和文化底蕴放在首位。这种态度和坚持本身就值得所有人尊重。华语演唱会的新高度，周深实至名归。从2026年3月连夺3项国际顶级设计大奖，到4大洲巡演火爆全球，从官媒接连点赞，到海内外观众疯狂追捧，周深的9.29赫兹世界巡回演唱会已经彻底超越了一场普通演唱会的意义，成为华语演唱会设计的里程碑，成为华语文化出海的标杆之作。他用实力证明，华语歌手不仅能唱出天籁般的歌声，更能打造出国际顶级的演唱会舞台。他用行动证明，文化出海不是一句口号，而是用极致的艺术、真诚的态度，让世界看到华语音乐的魅力，看到东方文化的底蕴。没有捷径，没有炒作，全靠极致的用心和过硬的实力。周深一步步走到今天，从内娱天花板到全球认可的歌手，他值得所有的荣誉和掌声。最后，只想说一句：周深值得，9.29赫兹视巡值得，华语音乐未来可期。期待周深接下来带来更多优秀的作品，继续带着华语音乐走向世界，创造更多的奇迹。也期待未来有更多华语歌手能像周深一样用心打磨作品，用实力走出国门，让华语乐坛在世界舞台上越来越耀眼。看完这篇全文，你是不是彻底被周深的实力和格局圈粉了？你最喜欢9.29赫兹视巡的哪个舞台设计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唠唠，一起为周深打 call。